正合成倒三角像素，这样子。哎。西蜀街山牛腳連服與批頭村買面樓。我醒啦。啤酒一半儿，啤酒鸭饭，豆腐炒牛油飯，豆腐炒牛油饭，好厲害！喵喵一下。烦死了！哼，怎么一點風都不能吹？他好像有點煩我。啊，这是不是他自己做的手链？哇，这个好复古啊！这个。谢谢，收到了。